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现在已经很晚了，刚刚有个客户说他空调能打开，但是没有风吹出来。由于现在天气比较热，所以客户叫我加急给他维修一下。现在我们出发。就是这个空调，是个夏普的。现在我们开机试一下。现在开机18度，不过这里一点风没有。我们来看一下外机，外机好像是听到声音，好像在工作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外机工不工作啊，空调只要打开制冷模式，内机会先出风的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个肯定是这个内机有问题了。现在直接把这个台看一下，到底是电机这边有没有问题，还是这个线路板有问题？先关掉。打开就这样子的，这是电脑板，这是电机。电机这里面还有个黑色的启动电容，这个电容就启动这个马达的。像这个没有风，一般的要么电容坏，要么电机坏，要么就电脑板坏，就3个问题。先把电拔掉。这是电机的连接线，我们首先用万用表欧姆档来测量一下这个线圈是否正常。如果线圈烧了，供电有的那也不会转，对吧？再测量一下大概的阻值。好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再用螺丝刀转一下这个风叶，看看紧不紧？也不紧。那这个电机可能是没有问题的。现在把这个电容给它拆下来，测量一下，看看是不是这个坏了。这个坏的倒是挺多的。这个电容是3V法的。这个调到电容档。你们看，现在只有138纳法了，说明容量已经很小了。这个肯定是损坏了啊！如果电容好的，我们就需要测量这边的电压有没有了。这几个继电器就是控制这个风机的，控制它的大档、中档、低档。这几个继电器也挺容易坏的。电机线先插上去，现在也找一个3V法的，装上去试一下。装好了，现在开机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这个风扇转了，这个风在这里了啊，因为这边导板没装，所以说这个风从这儿出来了。导板装好了过后，风口应该从这儿吹出来。好，现在转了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了。这个蒸发器也凉了，说明在制冷状态。壳子装好了，现在这个风就吹出来了，可以了，就这个问题。